大家好，我是西安笑颜。今天我们学习一支古典舞声韵摇臂组合，下面请看分解教学。前奏部分2个3拍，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。前奏部分背面演示，1、2、
三二二三三二三四二三。第一组17个3拍。1、2、3、2、2、3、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5、2、3、6、2、3、7、2、3、8、2、3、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5、2、3、6、2、3、7、2、3、8、2、3、9、2、3。第一组对面演示。1、2、3、2、2、3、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5、2、3、6、2、3、7、2、3、8、2、3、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5、2、3、6、2、3、7、2、3、8、2、3、9、2、3。第二组16个3拍。1、2、3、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5、2、3、6、2、3、7、2、3、8、2、3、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5、2、3、6、2、3、7、2、3、8、2、3。第二组背面演示。1、2、3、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5、2、3、6、2、3、7、2、3、8、2、3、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5、2、3、6、2、3、7、2、3、8、2、3。第三组12个3拍。1、2、3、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5、2、3、6、2、3、7、2、3、8、2、3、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。第三组背面演示。1、2、3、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5、2、3、6、2、3、7、2、3、8、2、3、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。这支声韵组合的分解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